人气小花旦蒋梦婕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发布了一组素颜自拍，并配文称在北京上了班，收了工，出门坐地铁，环保又方便。照片中蒋梦婕素颜出镜，或戴着复古墨镜搞怪自拍，或举起地铁卡呆萌合影，肌肤白皙，面容姣好。网友纷纷评论称好白好嫩，皮肤好好，女神好环保，棒棒的，多么美好的你，好想来个偶遇。